Woo! 哎，怎么了？干嘛去？小姐妹的音乐吧来了一个新歌手，听说唱歌老好听了。今天晚上呀，他请我听歌，晚饭我都不在家吃了啊。哎，等一下，干嘛？你穿这样去听歌啊？啊？怎么的就听歌就家里不能听吗？我也会唱。哎呀，你才会唱几首歌呀？人家会唱好多歌呢。站住！回来！给我坐下去！一点，我唱。深情吻出了你的嘴，却无能停止你的流泪。这一刻，我的心和你一起睡。好听吗？再点。张宇。你应该被呵护，被珍惜，被认真，被深爱，被捧在手在心上，像一艘从来都不曾靠岸的船，早已有了你的港湾。好听吗？好听，这里王杰。为何不能忘一世罪名，为何不情从来未察觉我每个动作，没有声都有爱你的提醒。太好听了，老公。自己天天还出去听歌啊？啥不会？老公，我再点一首刘德华的。还点啊？啊？不，你们出去听歌多少得消费点吧？老公，那。冷冷的冰雨在脸上胡乱的拍，冷冷的眼泪跟好女混成一团，眼前的色彩忽然被掩盖，你的影子无情在身边徘徊。为什么，老公？我再点一首。点，随便点。徐小凤。那是女的。知道在那天边可会有枕头，哎呦我的妈，只知道逝去光阴不会再回头。每一串泪水伴每一个梦想，不知不觉全流走。